怎么了？口渴了？你故意毁坏我的形象。没有啊。你说惹我生气了，不是暗示着我脾气不好吗？外婆不会这样想的。我睡里面，你睡外面，背靠着背。上来呀。这一间屋子是你小时候住的？嗯。那个时候你和外婆就一人一间卧室啊？对。很小的时候你就住过来了？是。那外婆从小送你上下学也挺辛苦的。嗯。周生辰。嗯。你除了对，是，没有别的回答吗？哦。我和你打电话的时候就发现了，都是我问你才说，我不问你就不说话。主要是我掌握不好跟你聊什么。你怎么起来了？我想和你聊聊。怎么聊啊？坐着聊啊。哦。你平时都和你的学生聊些什么？或者以前读书的时候去食堂吃饭，你们吃饭总要说话的吧？我吃饭的时候都不怎么聊天，除非是聊工作方面的事情。你再这么聊天，就把天聊死了。哦。我这个人确实吃饭不喜欢聊天，但我喜欢听别人说。我之前每次去各个地方做交流的时候，我都会很喜欢吃饭的时间，因为在一起吃饭的老师都是来自各个不同的领域，虽然吃饭的时间很短，但收获很多。我以前的生活很单调，一天在实验室里的时间差不多能有15或者16个小时，然后凌晨回到宿舍，天亮了又回到实验室，一直都是这样。所以我怕跟你聊工作你会觉得无聊，但聊别的我又不是特别的了解。可以聊闲话呀。闲话？比如呢？比如你今天吃了什么，或者身体哪儿不舒服了，比如天气，随便什么都可以。这样我可以多些话题，多了解你。哦，比如今天阿姨做的菜有点咸，我喝了好多水。是有一点咸，吃得太咸的话会对血管不好。我明天提醒她一下。为什么不好？人的身体如果有足够多的一氧化氮，就会使血管变得更加的柔软、放松，或者血流通畅。如果吃得太咸的话，就会阻碍一氧化氮释放，影响血管的扩张功能。哦，
周深辰，嗯，你转过来，我想看着你。转过来。嗯。这样。嗯，你面对着我。这样。晚安。晚安。哟，吵醒你了啊？没事，外婆，我早起习惯了。外婆啊，我有一件事儿想请您帮忙。什么事啊？啊，你说嘛，外婆能办的都给你办到。我想。好，好，好，好。哪儿来的？小区门禁，还有大门钥匙，户口簿在卧室第2个抽屉。哎，下午见啊！
哦，我就穿这样去。哦，我已经让他们把你的衣服送过来了。咱走吧。走吧。用力多一点，还是一点。拿到了。我们进去吧。太遥远，过去几次发现。领证了，对啊，拦着所有人领证，仅次于私奔啊！我去厨房烧点好吃的给他们，新婚得吃点好的。哎，用不着你了，你先坐下。不在家吃啊？今天晚上老太太要过来，这是大事儿，肯定得厨房做饭，而且必然是大宴，你明白吗？也是。那我去把他们房间收拾一下。来，外婆。刚才在店里没看见你烧香啊？我是无神论者，啊，那我信佛怎么办？我完全尊重你。那在你眼里，佛是什么样的？慈悲吧。
佛祖抛却妻儿入空门，就是因为对天下苍生的慈悲。和你看到的有什么不一样吗？不太一样，哪里不一样？好像很喜欢我，所以总是笑着。你笑什么？观物如观己，我所看到的都是好的一面，说明我现在生活如意，万事开心。有点道理。我说的不对吗？没有对和错的区别，只有思考的角度不同。走吧，我们去山庄等他们。嗯。吃完了？嗯。老太太，今天请的客人都在隔壁。哦，他们都吃过啦，在那边喝茶。冯老听说周生文先生的长子和未婚妻来了，刚写了一幅字，要送给十一小姐。哦，我父亲的朋友。真是难得呀！冯老的字千金难求，也只有好朋友才有这样的福气。今天来的客人呐，都是我们家的世交，大家都应该去打个招呼，啊！走啊，都去都去。好言不动，偏不生疏。冯老的字是越来越漂亮。哎呀，冯老，老姐姐你好啊！好，您辛苦了。哎，这就是周生文的大儿子小陈吧？是啊，这是十姨，他的太太。冯爷爷好啊，已经是太太了，不是？婚宴是哪天呢？怎么没人请我们呀？年轻人性子急，先注册了，婚宴还没来得及准备呢。哦，这样啊。老姐姐这些年呢，很少动笔了啊。听说你们的婚事啊，才起了念头，随便写了几个字，来，过来看看。都过来瞧瞧。汇风合唱，珠联璧合。先写了珠联璧合，对应你们的婚事。再一想，这4个字才最适合用在书房，索性啊，就2个都写了。辛苦您了，冯老。老姐姐，我们坐下聊会儿吧。好，您先请。我身边没有能做回赠礼的东西，怎么办？没关系，冯爷爷也是即兴发挥做的。实在不行的话，我在藏书楼里再挑一样东西送给他就可以了。你们家藏书楼是宝库啊，什么都有。冯爷爷，刚刚听阿姨说您的字千金难求，我的画虽然比不上，但还是想画一幅回赠，不知冯爷爷是否介意？好啊，能有新人赠画带回去一沾喜气儿吗？石小姐，请。爷爷叫我十一就好。十一，好名字，请。儿媳不错。不放了。
居然真的有？为什么是我？什么？为什么？在白云机场，你为什么想要认识我？过后我反复演练了很多次，都觉得不可思议。就凭一个故事啊，一个相同的名字吗？这理由也不成立啊。不是一个相同的名字，是2个。哦，是师爷。不过我不介意你理解为一见钟情。我那天确实想认识你。不相信啊？你想听实话？我们俩之间，你的外貌比较容易让别人一见钟情，我觉得你挺有吸引力的。唉，可惜啊，第一次见我没感觉。是啊，我也不知道是为什么，可能我对这方面不是特别敏感吧。不过我觉得日久生情也挺好的，或者说可以让关系更加的牢固。比如说，一开始我们的生活就像这2本书，内容不一样，也互不相关，但是我们的生活每一部分呢都在重合。随着相处的时间越来越长，重合的部分就越来越多，也越来越融洽。最后，无论谁使用外力，都不可能把我们分开了。所以我觉得，日久生情也挺好的，可以让关系这么牢固。不就是摩擦力吗？还日久生情？知道的还挺多。啊，你这次去多久？差不多要2个月吧。这么久啊？你在德国的实验室具体是做什么的？你可以理解为我在研究金星的居住可能性。金星可以住人？哦，现在不行。现在金星的表面温度已经达到了480摄氏度左右，表面的压力也是地球的90倍了。不过从体积和质量上来看，它是最接近地球的。未来也许有机会可以实现人类居住在那儿。听我讲这些，会不会觉得很无聊啊？不会啊。高来了，你母亲叫你过去。那我去一下。去吧。你一个人啊？你妈陪老太太去散步了。你妈全签了。从现在起，你爸留下来的所有遗产正式转到你的名下，周家是你的了。他说，这都是按照你爸的遗嘱做的，不必谢他。他仍然很生气，丝毫不减。
我画好了。请快去。我们去看看，指甲，看看。好，好。好画，好。你呀，寻着宝喽。哎，对了，婚宴定在什么地方了？镇江。镇江，那我可要等你们的请帖了。好，一定请您去，一定请您去。你的国画跟谁学的？小时候在家看着名师的画临摹的，因为喜欢这个，所以经常把自己关在房间里练，就当做打发时间。那我只能用天赋来解释了。我从小就喜欢画河，也练过人物，但可能天生不擅长画人吧，从来都画不好。啊，对，我在广州机场和你说过那个故事，里面女主也那样。她跟着男主学画画，从来都不画人，最擅长的就是画河。她其实是把男主当成河在画，她也不是不会，而是不敢。她怕别人知道她喜欢男主。所以，你很喜欢小南城王的故事啊？哦，我差点忘了，你和我说过你知道这个故事，你从哪儿听说的呀？它就在我们家的族谱上，我的名字也是取自它。那在你们家吗？我想看。可以啊，回去给你看。文川呐，确实按你的意思娶了佳人，所以你高兴啦。小陈呐，他不顺你的心。哎呀，你发几天脾气就行了，何必闹得不愉快？哎呦，那唐小福还没醒，我取消宴席有错吗？没错，没错。可是你不见时宜的父母，这就有错了。说到底呀，你还是不希望时宜做你的儿媳妇。我是不希望她嫁给小陈。结婚，喜欢就可以了，谈什么影响不影响啊？那，你和周生行那妈。您还忘不了我和周生行的过去？这么多年，我为了守住小陈爸爸留下的东西，做了多少事儿啊！再说了，周生行管这个家20年，您觉得他会轻易把这个家还给小陈吗？我现在还有余力可以护着小陈，有一天我累了，管不了了，可怎么办？他二叔如果针对他，谁能帮他呀？我说句不该说的话，我和小陈没有血缘关系，他在这个家没有一个真正的亲人，您也不是。是，我也不是。他的妻子算他半个亲人，日后能够真心护着他、帮着他的，也只有他的妻子。我帮他找一个娘家有实力的女孩子结婚，有错吗？